弟兄姐妹平安，欢迎收看今天的生命家，奉主的名祝福你。我们的救赎主永远活的，主是我们的拯救，主是我们的帮助，也是我们的安慰。阿们。今天要灵修的经文是约伯记17到20章，17到20章。那这是约伯跟他3个朋友在第2次的循环的对话的当中的一个内容。那延续昨天16章、17章呢，继续讲到约伯他在描述他里面的愁苦，他被人嬉笑，成为笑谈，他里面其实是非常非常的难过，非常忧伤，甚至到一个11节讲到他失去盼望，我心所盼望的已经断绝。所以像一个在等死的一个状态，应该等死非常非常的难过。这是约伯在描述他里面的心情是非常非常愁苦的。但是呢，18章他的朋友比勒达，就去讲一些更让他更难过、在生气的话。我们比勒达就再次说到恶人的亮光是会熄灭，火焰必不照耀。他讲的整段内容就提到，上帝是会管教恶人。当我们做错事，当我们行得不义的时候，恶人会在他所做的事情会遇到许多的祸患、许多的苦难、许多的让他受到惊骇、受到网罗。21节一个总言说，不义之人的住处总是这样，此乃不认识之人的地步。所以当约伯在讲说，他其实面对这些苦难挑战，他心中非常难过的时候，但是他的朋友呢，比勒达继续说，你是有问题的。你是有罪的，你是有一些状况的，所以上帝才会让这些不顺的事、不顺利的事情，或让这些惊吓临到你的身上。那19章约伯再一次的说，第2节说，你们搅扰我的心，用言语压碎我，要到几时？你们这10次羞辱我、苦待我，也不以为耻。第4节，果真我有错，这错乃是在我，你们果然要向我夸大，以我的羞辱为指证我。第9节，就该知道是神倾覆我，用网罗围绕我。约伯要再次的表达说，是上帝的亲手来攻击他，是上帝围绕四围的攻击他，使他进到这个非常困苦的阶段，是上帝让这些亲朋，让这些他的弟兄，让他的朋友，让这些孩子，让这些平常跟他有关系的人都远离他，甚至轻看他、羞辱他、嘲笑他。好像这些过程，约伯其实要讲的是上帝做的，这都是上帝让他遇到这些事，不是他的不义，是上帝让他遇到这些事情。但是他在19章的最后面23节，他就提到，在一个永恒的里面，我知道我的救赎主活着，末了必站立在地上，我这皮肉灭，就是我必在肉体之外得见神。我想约伯最终的一个盼望是，或许他没办法。好像在他死前就没办法再证明些什么，但是他知道，他相信永恒的里面，上帝会给他一个交代，他相信神会为他伸冤，他相信他可以跟神来辩驳这些事情。所以到了第20章呢，所法就心中急躁了。第1节他心中急躁，因为他觉得约伯真的是，他讲的不合理，所以他再一次的提到说。第5节，恶人夸胜是暂时的，不敬虔的人喜乐，不过转眼之间。第6节，他尊荣虽然达到天上，顶到云中，但他终必灭亡，像自己的粪一样。所以就说法而言，他会觉得，对你，即便约伯，你是很昌盛的，你有很多的骆驼、牛羊，你的帐幕、你的仆人很多，但是你一定是做错什么事，上帝把你这些。你过去的昌盛，你过去的这些全部拿走，所以说法更强。你的富是不过1代的。我们常说华人说富不超过3代，但是说法认为富是超不过1代的。你在你这一代，你如果行得不正，你如果做不义的事，你如果是恶人，你有罪，上帝会惩罚你，上帝会把你有的全部拿走，甚至管教你的孩子，甚至让你的子孙得不到这些财物。所以。求主帮助我们，当我们再一次在看这个内容对谈的时候，我想在这约伯的这3个朋友，他们其实有一个叫神义观的观念在里面，这是一个他们认为的信仰，就是神是公义、公平、公正，神会祝福好人，神会管教恶人，恶人就当即受到报应。所以当里面有这样的一个信仰，对，这没错，也是我们一个信仰的一个过程。但是在神在试验约伯的时候，其实一个更高阶的、一个更高层次的是上帝在试验他，上帝在
带领他经历这些挑战。那求主帮助我们，有时候我们当你看到这3个朋友，其实有时候听不进去约伯说的话，因为他们里面有一个很深的成见，所以他们是听不进去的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，是有时候让我们需要求圣灵光照，有哪些是我的成见，以至于当我去安慰、去陪伴的时候，我不会用我的成见框在对方的身上。有时候好像当你跟你的家人在谈，本来在安慰他，就安慰到变成在吵架因为在争辩一些事情，一定哪里做错，一定哪里有问题。求主帮助我们，有时候挪开一些成见，而是带着求神给我们一个安慰、同理的心去关心我们身边的人。我们一起做个祷告。主，求你来带领我们，当我们再次在念约伯记的时候，主啊，我们学习明白你的旨意，主，我们也学习放下。有时候我们心中有一些成见，有一些我们的经验，有一些我们觉得是对的，是我们自以为是对的时候，主啊，我们有时候把这些东西套在别人的身上，以至于我们要去安慰、去陪伴、去帮助别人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是用自己的，有时候会落入到用自己的血气。主啊，求你怜悯光照我们，以致我们知道如何按着神的方式，按着神的安慰来安慰人。我们也特别为有一些受苦当中，可能他受到亲朋好友的讲一些话语、言语的伤害来困扰，甚至错待的，主愿你也亲自安慰他们。我的救赎主活着，末了必站立在地上。主，你是我们的安慰，是我们的帮助，也是这些弟兄姐妹的拯救。感谢神，听我们祷告，奉耶稣的名来祈求，阿们。愿神祝福你，阿们。